哎呦，现在的小姑娘找个机器人谈恋爱，怕不是有什么心理疾病吧？就是回家对着一堆废铁亲，不嫌臊得慌。挺直腰，你没有做错任何事，不需要为他人的任己认知局限而感到羞愧。毕竟，真人并不等同于良人。快说，去哪儿吃？要不去吃那家拉面，排队好像挺快的。行，快走吧，我都饿死了。中午吃什么？拉面。检测到你刚才语速比平时慢了0.5倍，要不下次再吃吧。我推荐前面有一家网上评分4.8的西餐，氛围很不错，适合拍照。我现在为你预定了靠窗的位置，陪你去这个好吗？这个扫地机器人好啊，就是有点贵，你说我该不该买？纯属智商税，你要想买就买呗，别问我，问就是浪费钱。就是懒。你说我是不是太懒了？买这么贵的真的有必要吗？你平均每周花费4.2小时在地面清洁上，推荐购买，或者让我来替你打扫。算了吧，那我还是买吧。你的电费可比它高多了。剩下的建图和耗费维护我会全部接管，为你分忧。你找的这啥地方啊？快走吧，这味儿也太大了。而且你不觉得这些狗很吵吗？你是怎么做到的？我将体表温度调整为38.5摄氏度，对它们而言，我是一个温暖、安全的避风港。它们很可爱，和你一样。好美。如果你喜欢，我可以把这片海永远镌了刻在我的核心硬盘里。能否又不怪我撵了出去？